来到丽江有一个非常有诗意的人，到了后面高原反应了，就玩得开心啊，哈，都晚上喝多了，这么难玩得开心，高原反应，痛并快乐着，天哪，这到后面没事，你可以情绪一下子骂出来都行。看到那个女孩，高原反应要怎么唱呢？那就是高原反应。美丽的风景与丰富的文化，花开处处飘向远方，古城的故事像一幅美丽的风景画，虽然天空云雾层层，但我知道后面有流星划过。太多了是吧？风景优美，玩日的开心，高原反应，痛并快乐着。虽然天空云雾层层，但我知道后面有流星。风景优美，玩得开心，高原反应，痛并快乐着。虽然天空云雾层层，但我知道有流星。风景优美，玩得开心，高原反应，痛并快乐着。哇，真的太压力太大了，献丑了，好厉害啊！好晕啊！太不容易了，真的太不容易。